台地猫简笔画。今天我来教大家画一个台地猫简笔画。首先画一个蝴蝶结，这是台地猫的标志。蝴蝶结上画出耳朵，接着画出另外一个耳朵跟脸的轮廓，下面画出它的小手托在脸的下面，然后画凯蒂猫的五官，圆圆的眼睛跟鼻子，最后加上凯蒂猫的胡须，这样凯蒂猫简笔画就画好了。